Why not teach me Chinese? Why not? Just a time. We'll teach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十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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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喊。那我的演出时间朋友就休息，不用老鼓掌，因为鼓掌吧都挺累的。我非常同情大家，因为我说的心里话，你这手腕子一疼，朋友们哈，我的心都疼。嗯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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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就看就行，朋友们啊。因为刚才明星大腕演过很多了，但我的演出时间可能朋友们一看我有点就发懵是吧？因为我不是名人呐。但是朋友们，你别看我虽然不是名人，但是像我的演出，朋友们，像咱们周边这些国家，像马来西亚、泰国、越南、新加坡，还有俄罗斯哈，我都没去过这些国家啊。但是我一天我心大，我回可开朗了啊！我有我的人格言呢，我的人生格言就是走别人的路，让别人无路可走。Thank you， 感谢你们。做一下自我介绍啊，我呢姓沈，我叫小沈阳，来自咱们辽宁本山传媒，是赵老师去年八月节时候新收的一名学生。那么小沈阳呢是我的中文名，我的英文名叫小小沈沈一昂扬，老有档次了啊。刚才也唱了不少歌曲了，到我的演出时间，我说的心里话，我是一名二人转演员，我唱歌吧是一种挑战，但是我今天来到这儿，我也要表达一份心情啊，给你们也嚎一段，咱唱不好，谈不到唱了，唱歌对于我来说真的，我唱不好歌，但是我就表达一份心情，不知道朋友愿意听谁的歌曲哈，我就摸索的前进吧，来一首什么歌曲呢？模仿一下的啊，把一首那个美国著名摇滚电视连续剧《水浒传》的主题歌。《护花使者》片头曲，一首《情人》带给大家。音乐准备好了吗 ？Music， 我也会英文。感谢，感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你是我的情人，像玫瑰花一样执迷许愿。用你那花花的嘴唇，让我在午夜里无尽的你们好吗？你是我的爱人，我爱你们，像百合花一样的清纯，用你那淡淡的体温，抚平我心中那多情的伤痕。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 十. Repeat after me 十十